Hello， 大家好啊！今天是2021年的7月3号啊，现在已经下午的时间了啊。这个现在温度是18度啊，最低温度15度。你看看，从前几天的40多度的高温，现在到了15度、18度。哎，这温差大的就是不知道怎么去形容啊。这现在很多事件，很多那个超出了我们那个用词的这个范围了。很多事儿都不知道怎么去形容啊！这个天气还是多云阴天啊，因为上午下了一上午的暴雨啊，我就本来就不想出去了。你看到中午吃完饭，中午看着天气还行，哎呀不行，咱们加个晚班吧啊，所以又跑出来了。我们现在看油价还是3块1毛9啊，这边的油价没有变动啊。然后我这边呢是气温是。我刚看导航，导航还是堵车1个小时。这边新开了一个不锈钢，我说呢是吧？这边有个鸡栏，就是宰杀活鸡活鸭，它不仅是活鸡活鸭，还有一些牲畜也可以啊，羊是不是羊？我刚看到有羊啊，一些牲畜鸡鸭鹅都可以宰杀这边啊，你可以拿过来宰杀，也可以在这边现买现杀。然后它旁边有一家是不锈钢，我之前还以为这家是什么店呢，装修的这么好，我还以为我说这个什么活鸡活鸭这个味道这么大，还有人到这个店里来买东西啊。如果说是不锈钢店，这个就很合乎情理了是吧？不锈钢的无所谓了，有什么气味也无所谓了。今天刚下完雨啊，这个天气开始慢慢的有点转晴的意思啊，但是明天到晚上不下雨了，明天呢也不怎么下雨了，下礼拜3开始又重新开始下雨了。那我们现在这里插一下。哎呀，最近在学习的东西越学越多呀，没完没了了。哎呀，让我迟迟的就是动不了手了。你知道我学完这个学那个，学完这个学那个，哎，没完没了的，现在弄的。你看最近这个老头最近都没有上班啊，奇怪了，为什么呢？这是为什么呢？哎，今天明显是找不到话题了啊！不知道讲啥了，有什么话题讲的，是吧？国内热热闹闹的，是吧？国外这个安安静静的，没啥的。就是病毒呢还在加州，还不知道什么时候能蔓延过来。就是新的那个病毒啊，什么 Delta 那个病毒，说实话，感染力非常强，基本上就跟灰指甲一样的，一个传染2啊。那个什么，只要是靠近，稍微空气一呼一吸，就染上了。哎，今天这个大爷来上班了啊！哎呀，我还以为你今天也罢工了。今天天气不好，我觉得应该罢工。前几天天气好，你怎么不出来了呢？看来还是需要休息。他也需要休息，是不是？哎，因为我们能看见的就这些人，是吧？我们也看不见什么高大上的人，是吧？也就是只能看见身边普通平凡的人。噔。哎呀，说是病毒现在也是越来越严重了，也不知道什么情况。是东边刚刚要开放呢，西边又来新的病毒了。哎，看今天有没有拍这老头？哎呦，哎呀，我也没钱呐，我也没钱给你了。哎呀，我也穷啊，我也成了穷的憨憨了，现在帮不了你了。哎，我想问他，你打疫苗没有？我不知道咋问。哎，我说话有口音，你知道吧？我说话有口音，我自己不觉得，但是老外听不明白。同样的一句话，别人说就明白了，我说就别人就听不明白了。哎呀呀呀，
但我自己不觉得自己有口音的，是听力有问题了还是怎么回事？要买一个好的耳机，哎呀。滴滴噔。后面的大哥给他钱了没有？看看，打开窗子了没？没有打开窗子，没有给。哎呀，怎么都没给啊？现在经济都不好嘛，都没有什么善心人嘛。哎呀，右边的这片是墓碑啊，墓园。哟，完蛋了！然后上高速的时候手机掉下来了，大爷的！这个小米这玩意儿，我最近要把它给用上电绕之刑，我要用那个电绕铁把它给上个刑了，你知道吗？最近怎么回事？这个小米的这个，它这个东西设计的不人性，你知道吗？不人性，那么我这个人性就要让它人性，是吧？哎，我今天回去我就给它，今天回去或者是明天早上，我把这个无线电充给它人性。今天的车速挺快呀，40-50了都，平常都20-30挪不动。那个右边这辆车就是那个玻璃厂的车，它必须要那个车厢两边要有2个外挂啊，那个可以倒回去10多秒，你看一下啊，我前面那辆车就是一辆玻璃车，然后两边可以放玻璃，啊，这是特制的车，要不然很多人就觉得这个玻璃怎么放呢，是吧？玻璃你放在车厢里内部肯定是不保险嘛，是不是？哎，唯有放在外面，稍微用固定架固定一下，然后你装卸的时候还特别容易，是吧？只要是上下把着，从上面把玻璃取下来也方便。这是玻璃厂特制的。滴噔，哎呦！哎，导航要我下高速了啊！哎，这个操蛋，说明前面开始堵车了。这个特斯拉想插过来，又没有插过去，是不是被我拍个正着啊？哎呀，你要插就插，你不要犹豫，你知道吗？你就跟前面那辆白车似的，要插过来就插过来，你犹豫了，你是吧？就怕这种车插了1/3又没有转回去，哎呀，这个时候很容易出事故的。看到没有？这路上得小心吧，是不是？不小心，什么玩意儿，什么情况都有可能发生。哎，特别是这种车速要快不快的地方，现在车速降到了20了啊，看到没有？刚从40降到20，开始堵车了，一路堵。今天礼拜6啊，下大雨，大家也出不去了，应该都在家里面了吧？午餐的话也无所谓，是吧？把晚餐做好就完事儿了。现在价钱也就这样子了，是吧？比如真的能做真的能每天做12个小时啊，你身体比较强悍的话，是吧？差不多啊，150、200、180左右吧，是吧？也跑不掉。但是呢，不可能，我跟你讲，就是前后就不可能啊。每天都做，你身体吃不消，扛不住。那种疲倦呢，不是说那种干体力活劳累的疲倦，是这种长期久坐的疲倦呢，是那种哎呀怎么都没有精神那种疲倦。啊，你让他在家待着吧，没有事儿。就是看不出来，但是一坐上这个驾驶室啊，就疲倦，特别疲倦。哎呦，就感觉哪都疲倦啊，很容易烦躁，很容易没有精神啊。这是长期，就好比说嘛，那个说是长期那个就是说开车不休息等于什么轻微的醉驾，知道吗？就是他有一种这种感觉，就是跟喝了酒似的，醉晕的那种感觉。必须得休息不行的。有的人，很多人也不排除很多人，就是很多他身体强壮啊，是吧？有的时候夏天就吃喝拉撒睡，就基本上就住在
车里边了，知道吧？天天就是不睡觉，1个月不睡觉，弄个说不好听个弄个万把来块钱的人也有，但是我就不知道这个能扛多久了啊？扛1个月2个月行啊，时间一久，身体怎么样？我就觉得这个啊，如果你真能扛住了，说明这个没办法是吧？老天赏你这口饭吃啊！如果扛不住，我自己的感觉啊，大部分司机都扛不住，是吧？你连续做2个通宵，你第3天、第4天肯定起不来的，你肯定是睡得晕晕乎乎的，是毫无疑问的，睡得天昏地暗的啊，身体吃不消，对不对？还就是说，你看很多我最近看到抖音上很多，现在也奇怪了，我很多抖音的美国很多地方的这个华人的这个抖音全给我推送过来了，我现在每天都看他们的抖音，是吧？有送外卖的，有什么建筑的，是吧？小工，是吧？美甲，什么司机，甚至警察、医生、护士啊，什么有的没的全给我推送过来了。我就看到很多送Uber啊，有的加州送Uber的啊，有的周末送300-400块钱，送300-400块钱。我跟你讲，这种事儿啊，有没有？我不否认有，但是呢，我跟你讲，这个是不可能天天有嘛，你知道吧？你看你每天都有300-400的话，那是哇，那每天都300-400的话，我一天我就做，我说白了，我1个礼拜我做3天就行了，我为什么要做6天、做7天呢？是不是？对不对？我3天前、4天前我就够了呀，我够自己用了呀，是吧？而且还有盈余啊。那我一天300-400的话，我为什么要做他妈的6天5天呢？是不是？就没有必要了，对不对？我做3天4天我就足够我这个礼拜了，我剩下3-4天我就自己可以安排其他的时间了，是吧？休闲的也好，学习也好都行啊。这不现实的，你知道吧？你就说不定你就那是吧？1个礼拜就那么1天，1个月也就这么1天，弄300-400，让你捡了大运气了，哎，嘿，让你发了一笔小财了。其他的日子也就是百十来块钱，你知道吧？100来块钱150是吧？200这种都少得很，是吧？就这个价位了啊，不会有什么太高的了。如果哇一天300-400的话，那个日子过得，哎呀，相当带劲了，是不是啊？一天300-400块钱，我做3天4天，我休息3天4天的啊，是不是？哇，这日子过得就是正儿八经是来享福了，是吧？但事实上不可能嘛，对不对？事实上你最多也就是1-2天那样，是吧？剩下的日子可能就是苦哈哈的了。你如果剩下的日子都不做的话，光做那1-2天的话，1个礼拜也就300-400块钱，对吧？400-500块钱有什么用啊？对不对？也不够啊，对不对？你车贷，我操，新车提过来，是吧？一个车贷保险一下来，是吧？500-600，是吧？600-700跑不掉啊，是吧？你1个礼拜就做那2天，赚个400-500的，车贷都还不起，是不是？这你还吃饭吧？你还有房租吧？你还有别的吧？是不是？哎呀，所以说我就看着这帮人，哎呦，有个人说，看没有，我拉一趟人去 JFK， 看没有，给了多少60还是80的小费，哇，不得了，是这种情况，我以前也遇到过，是不是？但是事实上是这种机会并不多见，你知道吧？并不太多，大部分人连小费都不给的这个情况大有人在，但是没有人拍，没有人去把这个记录下来拍下来，是不是？大部分人也就是给个3块5块的，是吧？大方些给个5块10块的，是吧？有些给几十的，那都是属于那种，哎呀，那种是吧？那种比较大方的人了，这个还比较少见。一般你看有时候在一些客人下车拿着包就走了，他妈的小费都不给，我操，你也没招啊，是吧？你这种人把他对他骂是吧？对吧？这也是大部分。我跟你讲，这个就是正态分布。我跟你讲，正态分布什么呢？好的是吧？10%里面的是吧？就是你能拿到这种几十块钱的小费的啊，只占着10%啊。有些不给小费的也差不多有10%到20%，剩下的70-80%的人你都普普通通的3块5块5块10块的这样的，是吧？不可能说，哎呀，我今天拿了80，我今天拿60，我天天拿出来炫，会给一些不明真相的人啊造成一种误解，以为你天天拿50-60的小费，以为你每趟都能拿50-60的小费，给别人一种这样的错觉或幻觉，知道吧？啊，好像你干这行特别容易，特别简单。哎呀，去一趟就拿50-60。我跟你讲，你拿50-60的话，我一天我做3趟，一天我做4趟我就完了，我就不做了，剩下时间我就玩去了，是不是？因为我做3趟4趟就
200-300块钱了，我就够了呀！我操，我还做个屁呀！我操，是吧？我一天我做10个小时、12个小时干嘛呀？是不是？有病啊？是不是？你想一想，里面的逻辑是这么个逻辑，千万不要被这种所谓的一些视频给混淆了，你知道吗？有些人他，哎呀，这东西他表达的不是一个事实的全部，只是一个片面，截取了最好的那个画面给你看，是吧？平常没有单子的日子呢，他怎么不拍了？就跟我似的，我你看我前几个月的时候不是吧？没有单子的时候我就在那骂，在那叨逼叨，是吧？哎，一个道理是吧？一样，我那次拿了几十块钱小费的时候，我一样也在那里感谢这个顾客嘛，一样的道理是不是？哎呀，都是存在的。你翻一翻我之前的视频就知道了。我拿几十块钱小费的日子屈指可数，是吧？大部分时间都是哎呀没有单子呀，单价不好啊，基本上都是这种状态，是吧？没有说他妈的我还有没有几十个80小费、60小费，我操！哎，有意义吗？没有意义啊，没有意义。哎呀，这不是生活，那些东西不是生活，那个起码是生活的一个片段，知道吧？它不是整个生活啊，整个生活就是你用时间、用青春、用岁月、用大把的东西在这儿耗，在这儿熬，然后最后能开出一朵什么花，谁都不知道哈。有可能是昙花一现就没了，有可能就是狗尾巴花、喇叭花，是吧？哎，这个东西不好说，知道吧？所以说有些时候呢，更大程度的要自己的分辨能力，不要在那里看着眼红，你知道吧？这种心态是不好的。很多人都是这样的，眼红别人怎么地，眼红别人。哎，心态不好也没法治啊，这种是心病需要心药医，心药需要自己熬，自己治，知道吧？哎，你得自己去制造这个心药，别人治不了啊，别人只能最多的开的那些药品只是一个舒缓安慰的作用。你看很多药品都是属于安慰剂那种，实际上呢，很多是靠自己自身的免疫力啊，去斗争，去战胜这个病魔。很多时候这个药品只是一个辅助安慰的作用啊，就是给你一种这种错觉啊，你服药了应该是会好的，但实际上是要靠你的自身的免疫力去战斗，然后很大部分的病都是这个样子。所谓的药啊，没有什么说灵丹妙药什么东西，都是一些安慰剂啊，一些这种缓解剂之类的，比如说缓解疼痛是吧？让你疼痛少一些，就是切断一些这个敏感的神经嘛。比如说那个病毒和免疫力在战斗的时候，就会侵蚀一些这个敏感神经就会传递到你大脑里面，你就感到很疼痛，是吧？但这个药物就是把这些敏感神经给切断了，你就感觉不到疼痛了。但是它的病症该打仗的地方还是在打仗，知道吧？之前不是举过一个例子吗？感冒这东西是吧？你吃药，吃药7天就好，是吧？你不吃药呢，一个星期也就好了。这句话你仔细想想，仔细品一品，是不是？这句废话是不是？你吃药不吃药也都是一个礼拜，7天不就是一个礼拜吗？都一样啊。药物只是一个缓解作用，没有很大作用啊。哎呀，重点是自身的免疫力啊，一定要加强，多饮食上啊，吃的7分饱差不多就得了，不要顿都吃的把自己吃的很撑，你知道吗？就没有意义了。病毒就特别喜欢这种东西，你吃的东西越多，它有这种自身的那个温床，你知道吗？你吃的东西越多，病毒越喜欢啊，其实是没有意义的，没有很大意义。你看这边右边有一个空档啊，你看这样一插过去了啊，插过去了，这边不会还要堵车吧？还要堵车，是吧？就是类似于这样的东西啊。健康身体吧，很重要啊。行，今天就聊到这儿啊。今天也是瞎叨逼叨，没话找话聊啊。今天也没有想到啥话题，就讲了一下这个还是观念上的东西，观念上的很重要，你知道吗？很多人呢，这种话题沉牢啊，就是把自己给禁锢起来了。因为他的无知，他对知识信息量的缺乏，他把自己给圈起来了啊。其实这个东西是不可取的啊！一定要成为一个现代人，一个现代人啊，不能成为古代人，是吧？古代人这种天天，因为古代人他喜欢幻想，喜欢有一些这种超验的幻想啊，喜欢有一个什么类似于神啊什么东西的来拯救你，菩萨呀是吧？或者是什么
大仙呐来拯救你啊。但是现代人不信这一套，现代人就是去实验啊，实验才是检验任何真理的唯一标准，是吧？这句话没有错，不能因为是某些人说出来的，你就觉得这句话是有问题的，不对，这句话没有问题啊，不管谁说出来都没有问题，必须去实践才行。好，先到这儿啊，拜拜了啊！祝大家一个愉快的周末，哎，拜拜。